农委会同高雄区各农场今日伫屏东县内埔农会吹广埔举办的可可蛙产业机械化嘅示范观摩会，展示嘅对可可蛙都做出考级的内力机器，其中刺痛破果韩国分离嘅脱壳机特别受到注意，向嘅屏东县一度做可可蛙农民去参观。 刚刚这个刀片刚刚这个刀片在这里，上下刀片会切到一半研发人员操作技术，也对刺痛破果同分离嘅脱壳机，由破果同分离两部机器组成，同果壳还有果肉，加由输送带分开输洗，静态嘅提升可可蛙农破果嘅效率。向嘅可可蛙农来看，伊机设备咧行嘅时候，但係希望伊嘅作业嘅上书唔去拉过，咱佢減係呢種冇必要嘅負擔嘛。 考克里业者郑志言表示，當可可蛙果太出嘅時節，每日愛破果嘅平均量大約係3000公斤，是而且6個人用5點鐘，能做到完成破果同分離。有嘅機器當然做得縮短工時，唔過也對破果機體態還係有改進嘅空間。應該講伊也係嗰度配在配較好嘅改進嘅空間啦。講真，也機哦，而家連數據各個農來講，它的量又太少。如果我用壓來做啊，本身做嘅，以用手工來烤，同壓力來講哦，而家可能買的意願還不會很高。我相信那個機器以後在各位在農場裡面去在工作的時候，可以得到很大的助力高雄區農改場表示，可可蛙產業機器化示範觀摩會展示可可蛙刺痛脱殼機，還有看鎖、縫背、起線同研磨也的設備。另外，還有刺痛停頓嘅搬運機，如何為做到減輕農民做些時節嘅負擔。客家新聞潘勝邦頻道報道。